你觉得蝴蝶美吗？我相信都会说美吧。可是我觉得蝴蝶的一生太过短暂可悲。我就像蝴蝶，从出生就生活在水深火热的时代里，在别人的眼里，我是位舞姿卓越动人的舞姬，但其实我只是没有灵魂的傀儡。直到有一天，他的到来让我知道了这世上还有件我不知道的东西，其名为爱。跟他在一起突然却是幸福的，可我不知道幸福的背后却是暗潮涌动。身份的芥蒂让我活得窘迫，但我还是义无反顾地爱他。可我终究逃不过命运的安排。人们都说我是像蝴蝶一般美丽的女子，可能是因为一样的脆弱渺小，会被人轻易的伤害遗忘吧。但人们忘记了，我可是人，是比蝴蝶还要坚强努力的存在。当我醒来时，只有红色的蝴蝶在我的周围萦绕。我清醒了，看透了，只有这样我才会被人好好的记住认可。狰狞的面具遮住我原来的容颜，我知道你们的恐惧，我竟觉得很开心，一如鬼魅般靠近你们，将你们禁锢，让你们尖叫。我不再是从前的我，而脑海里的那个他也在消失，一切都在消失。我现在只是破茧重生的红蝶罢了。